大家好，现在要为各位传跳一首拉丁的恰恰，《爱丽1000、10000年》，由我们吴丽金老师所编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好，前奏停8拍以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前无右脚开始做，1、2恰恰恰，2、2恰恰恰，右脚前交恰恰恰。左脚前交恰恰恰，你可以的话，拉丁 curve， 膝盖以上要夹住，膝盖以上要夹住拉丁 curve。好，接下来第3个8拍一样，1、2恰恰恰，2、2恰恰恰，做一个滑轮步，1、2、3勾，2、2、3勾，原地扭4下，扭2、3、4。以上是前5的动作。第一段右脚转90度。摇摆恰恰恰，摇摆恰恰恰，右脚前交叉 check， 双手摊开 ，1、2恰恰恰，这样双手摊开，尽量一直线，头抬高 ，1、2恰恰恰，侧摇摆，摇摆画连，摇摆画连，好，双手交叉两侧，交叉两侧，圆在头的两侧画。打开，好，左脚反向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画脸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第2段右脚开始退后。退踏前进，随恰恰，2个、3个，左脚侧点，同手同脚，2上4推滑步，推滑。接下来呢，左脚反向，1、2，一个掐，2个掐，3个掐，好，接右脚，1、2、3、4推滑，3、4。好，第3段右脚滑轮步，滑轮3、4，踢踏踏，踢踏踏，摇摆，每一次转90，每一次转90，滑轮3、4，踢踏踏，踢踏踏，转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右脚前进，恰恰恰，双手两侧，一个掐，2个掐，好，接下来2指5。6、7、8，退恰恰，退恰恰，双手画圆，好，结尾，右边一个飞吻，左边一个飞吻，做一个 ending， 好，现在反方向为各位示范一次，好，预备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前5，前5，恰恰恰，前5，恰恰恰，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，勾脚5、6、7、8，原地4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。5、6、7，换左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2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3段，1、2、3、4、5加6、7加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，结尾，右边一个飞吻，左边一个飞吻 ，ending，谢谢。
谢谢大家。